39度，妈妈去给你买退烧药，拿被子捂捂汗就好了。老人许多育儿观念都过时不靠谱，下面这3个偏方会危害孩子健康，千万别信。1. 发烧捂捂汗就行，高热捂汗可能会让孩子出现热性惊厥，应该先物理降温，或让孩子多喝水，吃退烧药。如果出现这5种情况，需要立即去医院。2. 咳嗽要吃烤橙子，烤过的橙子营养很容易流失，吃多了还可能腹泻腹胀。食疗并不能带来直接有效的咳嗽缓解，可以试试雾化等更加安心高效的方式。这不就是让我孙女儿吸热的水蒸气吗？雾化是把颗粒很小的药物送入呼吸道内部哦。一款小鲸鱼雾化器，值得信赖的国际大品牌。卡通的小鲸鱼形象超级可爱，孩子喜欢用。雾化颗粒非常细腻，吸收效果更好，还可以调节出雾量，孩子不会呛喉咙。针对呼吸道引起的咳嗽，医生通常会开雾化药物，遵医嘱就好。3. 烫伤要抹酱油，这样做很容易让皮肤感染，加重疼痛，要先